最近这段时间福袋圈啊爆了一个视频呀，最近小日子是挺嚣张呀，反正我李远是若有战召必回，大家都有刷到过吗？有点可笑，有点耐人寻味啊！真要打仗，征信不好的人压根没有资格扛枪上战场，理由倒也挺充分，连最基本的信任都没有。谁知道他们真到了战场上，他们的枪口是冲向敌人，还是冲着我们自己人？谁敢赌呀？所以呢，得让那些真心干干净净的捧着铁饭碗的或者专家先上。这种说法呢，听着也挺极端，但在福袋圈呀传的老火了。你们觉得这话说的靠谱吗？是纯粹为了博眼球，还是有点道理？来评论区我们掰扯掰扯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